我长这么大没见过这么嚣张的人。哎，今天你就见到了。哎呦我的妈！危险！好久不见，当你看到我出现在。面对疾风吧！老婆，当年我们读小学的时候，我经常打你、骂你、欺负你。当时你当着全班的面说，永远都不会原谅我，还说要报复我。可是长大之后，你却嫁给了我，为什么呢？对呀，我已经做到了呀。做到了？啥意思？当年我为了报复你，我选择了嫁给你，还给你生了3个儿子，让你洗衣做饭带孩子，你已经得到了应有的惩罚了。你什么你？信不信我再给你生个儿子，累死你个王八蛋！做梦都想不到，来时候好好的，回不去了。能处就处，不能处就拉倒啊！不吃你这棵歪脖子树。这是好样的，姐，就得这样，多懒多无趣。你要再不回我，不能搭理你了，知道吧？对，就得拉硬，刚他就完了。咋回事？我跟你哥跑退役了，一刀两断。怎么给我拉黑了呢？这怎么卖你啊？闺蜜说道：“可不嘛，我不这样讲，我能跟她。”自己好卖不老盯着我干嘛？我吃醋了，真的。实在无法理解闺蜜为啥冬天上街穿这么少，难道不知道冷热吗？脖子下面全是腿，会知道我看了几遍。这个快吃完了，还有一个菜没上，我已经不要得了。服务员，等会儿，你现在要说退了，他肯定说得做了。那你说怎么办？我有办法。服务员，你好，女士，我不需要吗？我们这桌还有份水果酪没上，你看做没做？没做就给我换成烤羊排吧。可以了，女士，这道菜还没有过。那就都不要了，那就都不要了。有了小弟弟你会怎么办？哇哦，那我是可以站着尿尿了吗？当然，你随便哦。我操，那我下来。哦，我操，不是。嫁给我，亲爱的。你死了良心了，我不会嫁给你的。大闺女，不是你，是我。宝宝，哎呦我的妈！哎，我兄弟怎么被拴这儿了呢？不行，我得留个记号，回头我得救他了。哎，你敢留记号，我杀了你！啊，我知道了，原来是你给我兄弟拴起来的。哎呦我天！别笑，尿，哎，尿。如果不是亲眼所见，我是万万不敢相信的。姐姐，出去住是什么意思？出去住就是需要出去，那个读个书是吧？读个书。对。对，就是在家里面没有那个图书馆的氛围。会在哪？黑丝啊，黑丝呢？
黑丝就是他给我买的黑色的那个丝带。黑丝就是这样。你们先看吧，我们就走，先回房间休息啊。就那么想，还一心想要嫁给他，就是海到深处才怨他。老板，给我称一个樱桃，1个樱桃称不了，那给我称100个，自己数。100个数好了，多少钱？15。哦，好，扫码。微信支付收款0.15元。没料着吗？当女老师给你道歉。昨天的事误会你了啊，对不起。你脸了是吧？你说咋的？哪错了？你总说是我的错，可你自己总太过自我。你说为什么辣椒放屁股上觉得特别辣，那糖放屁股上我又感觉不到它甜呢？你要是能觉得它甜，你就完了。辣是痛觉，甜是味觉。你要是屁股上有味觉，嚯，你就知道屎是苦的了。老板，你干嘛？你疯了？信不信我开除你？明天你就是总经理。哎呦我的妈！妈妈，我想要一个弟弟或妹妹。好，等妈妈给你生的。我现在就要。你爸还没回来呢。你现在生啊，等他回来给他个惊喜。要懂得给孩子无微不至的关爱，他想要就给他呗。错，其实你们看到的是汽车人驯服人类的真实画面，然而人类试图躲避，便团结起来躲避打击。当时扔的时候没注意，把火机给让我发现及时。既没我甜美嘛，都说我长得甜美，声音很好听，我自己怎么觉得？就想找男朋友，找男朋友。哎呀！大家千万不要去见网友。刚我在风水路这边见了一个网友，结果我的手机跟钱包被抢了。有没有好心人借我7000块钱？200块钱我想拿来吃饭，剩下的6800我想拿来买一个绿色的 iPhone 12，拿来利是我的家人，好人一生平安。给你7005块，多余5块给你打车把脸找回。哎，服务员，兄弟好，你家菜咋样啊？好吃，好重不？不咸。不拿可乐。微信行不？行。支付宝行不？不行。来现金。我跟你
买吸管不？拿也行。没有。不买。来，哎，不是你谁啊？你好，我是杨。你是姚大哥是吧？好厉害！你要问我怎么知道的？你说我怎么知道的？你有病啊！金屋藏娇，你藏个岁数这么大的？谁岁数大呀？小孙，你这是不想努力了呀？什么就不想努力了？我说命运啊！哇，挺吓人的。故事做别的，有最崎岖的混乱，成全和你我张狂。我爱你，无畏人海的拥挤，用尽余生的勇。小朋友，是否有很多问号？为什么听到了看漫画，我却在学画画？姐，你给我2万块钱。又要钱？你把我卖了得了你！我刚才出门，然后把别人车给刮了，那司机下来就给我2巴掌，我这暴脾气我能忍吗？卡里有8万块钱。哦，谢谢姐。等一下啊。走，姐告诉你这8万怎么花。哎呦我的妈！那么太可怕了，烧开的自来水千万不要直接饮用，无论城市还是农村，无论大铁锅还是电水壶，千万不要直接饮用。直接喝的话，我们烫嘴。哎呦我的妈！不计讲故事做别的，有最崎岖的混乱，成全和你我张。哎呦，老三，你这吃完蛋糕还真不一样啊！你看看你砌这个墙，砖都落歪了，嘿嘿，还行吧。1天300块钱呢，这钱可不能白拿，你怎么也得砌出个花样来。